台语的主音、相顿音，宝、宝贝、坡、沙文坡、门、大门、无、无啊，字尖音，刀、菜刀、讨、讨炭、呢、鸡卵、乐、乐圾，字根音，歌、比歌、科、来科、鹅、姓鹅、鹅、鹅啊，起音，之、这啊，吃、草车、思、奢侈、日、写字、后音、好、好食。